哈，大家好，我是播主李俊安，欢迎来到俊的 OPD。今天我们要去 Light Space， 我们是一日电影加上专辑签售的活动，然后今天是私服，所以我准备了两套衣服。第一套其实我是准备了一个这个 YSL 的衬衫，就在加州演唱会的时候，在澳门逛街的时候我就买了，它其实是这样子的一个衣服，就比较贵公子的感觉，然后会搭一条这种高身的这种裤子，因为要把衬衫塞进去嘛，修饰一下我的大长腿。准备了两双靴子，然后我看一下哪个比较适合，一双就是可能头比较大的，然后一双可能就是头比较小的一双靴子。穿这个白衬衫的话，觉得可能穿靴子的话可能会更有气质一点，然后就会在这两个之间选一个。一套我还搭配了一个，就是你知道我有这个包包，我觉得很好玩，然后拎出去的话也比较就是抓人眼球吧。因为我们今天的要求是穿牛仔或者白衬衫，这个衣服就是比较偏复古一点的那种感觉，也是那种做旧的款式，有一条这种宽松的蓝色牛仔裤，我也觉得很好看。之后去做下决定，一会儿给大家看完我的 OPD 吧。今天其实是我今天 OOTD 了，你们觉得上身如何？我想一下，我觉得在做咖啡的时候，我觉得是比较符合的吧，所以我们一会儿去见证一下吧。对了，就是 YSL 的这个盒子，其实我觉得就拿出去逛街，就是觉得挺特别的吧。就是可能这一次是可能去活动的话，然后还要做咖啡的话，我就先不打开了，那就是想摆拍一下了，一会儿见吧。现在我在拍出发图，然后我找了一个那个楼梯，比较适合我这块在那自然光，然后可以看一下这里，就是充满了笑容。